今天来了一辆趴窝的沃尔沃，车主说准备明天带家人出去野餐。今天早上起来，发现车头塌陷了下来，检查发现是前空气减震坏了，导致趴窝。询问 4S 店说空气减震坏了，只能换没得修，修的话需要把整条总成给换到，价格2万多。车主不信没得修，于是打开手机搜索，然后发现我们这里不仅可以维修，而且技术服务和性价比都是比较高，果断把车开了过来。经过师傅检查，发现是常见的缓冲胶老化和气囊破裂等问题。随后，师傅将原件清洗，并更换易损件，最后经过调试，再将配件按照原厂装回。看到最后，不妨给我们的师傅点个小赞，鼓励鼓励。